Tom went out 了。你是说汤姆出去了吧？看来我是不用进去了。不过 ，Tony， 实在不是我吹毛求疵，你刚才说的那句英文确实有一点问题。哦，你是说 he went out 这句话不对吗？你这句话用来表达汤姆出去了这个意思，使用的句子的时态有一点问题。不会吧？他出去了。出去这个动作已经发生过了，当然应该用过去时了。用英语就是 he went out 吗？怎么，不会又有什么新情况了吧？注意了，如果动作是发生在过去，但是现在已经完成了，而且强调动作的结果对现在的影响，这种情况下，过去时已经不能解决问题了。我们就应该用一种新的时态，现在完成时。像刚才你说的那句话，汤姆出去了，出去这个动作已经结束了，而且你主要是想强调这个动作对现在的影响，我就不用再进去找汤姆了，这时就应该用现在完成时来表达 Tom has gone out。 但我还是觉得我说的 he went out 也没有错呀。你说的这句话用过去时态，其实根本就没有强调汤姆出去这件事对现在的影响。你说的话意思实际上是汤姆在我来之前出去过。假如我当时听了你这样说，我可能还得再进去看看汤姆到底在还是不在，而用现在完成时来表达就不存在上面这个问题了。 He has gone out 的意思是汤姆已经出去了。嗯，我还得想想这两句话的中文意思。汤姆在我来之前出去过，和汤姆已经出去了，这两句话的意思果然不太一样。所以呀，我听完了你刚才说的那句话，只能知道现在汤姆可能在，也可能不在，不能够从你的回答中确定这件事儿。看来这回我是举一反三过头了。我还以为见了动作发生在过去就要用过去时态呢。这回知道了现在完成时，你就可以避免刚才词不达意的情况了吧。那倒是挺不错的，不过咱俩说了半天，好像我还不知道这现在完成时在句子中是怎么表达的呢。现在完成时的句子里出现了一种新的动词形式，叫做动词的过去分词，而现在完成时的构成就是 have或者 has 加动词的过去分词。举一个例子吧， I have studied English for 3 months， 这句话中的现在完成时的表达就是 have studied。 嗯，我得想想 I have studied English for 3 months。 这种表达中的 have 和 has 是助动词，至于什么是过去分词，你现在只要知道它和现在进行时中的动词的 ing 形式一样，只是英语中表达时态的一种固定形式就可以了。也就是说，你刚才说的 have studied 这个结构中 studied 就是你说的过去分词吧？我怎么看着它挺像动词的过去式呢？你的观察还是挺仔细的。实际上，大多数动词的过去分词的外形和动词的过去式是完全一样的，只有那些不规则变化的动词，它们的过去分词和过去式才会不一样呢。这倒是不错，只要记住了普通动词的过去式，再记住个别特殊变化的动词，过去分词也就迎刃而解了。比如说汤姆出去了，这句话用现在完成时应该就是 Tom has gone out。句子里的 gone 就是 go 的过去分词，怎么样？ go 的过去式 went 和过去分词的差别还是很大的吧？那也没有什么，这些不规则变化的词毕竟是少数，我只要把它们都记住就行了。我刚才说过，这种 have 或者 has 加过去分词的形式中， have 和 has 是助动词。知道了这一点，你能猜出现在完成时的疑问句和否定句的构成吗？我想应该是没有问题吧。像刚才那句话 Tom has gone out， 要是变成一般疑问句就是 Has Tom gone out？ 而否定句就应该是 Tom has not gone out， 是吧？行啊，看来你助动词的用法掌握得很好嘛。
那么我们再来看看两个现在完成时的句子吧。我还正想让你再举几个例子呢。如果我告诉你 been 是 be 的过去分词，你能猜出下面这句话的意思吗？ The train has been in a station for 2 hours。 这个不难吧？这句话的意思是火车在站里停了2个小时了。哎，那我可不可以这样说？ The train has stopped in the station for 2 hours。 绝对不可以，这是一个错句。为什么呀？ Stop 不是停的意思吗？这句话中的 stop 在英语中是不能延续的动作，就是说 stop 这个动作是一旦发生就马上会结束的动作。什么延续不延续的？我不明白啊。像 live 居住这个词，你可以在一个地方住上1年2年，而 marry 结婚这个词，你是不可能和别人结婚结1两年吧。 marry 这个动作就是不能够延续的，而 live 则是可以延续的。我懂了，刚才我们所说的 stop 这个动作也应该是一下子就结束了的，不是延续的。所以它不能和2个小时这个表示一段时间的时间状语相连用。想想看，第二句给我们的印象是火车一进站就开始 stop， 想要停下来，结果踩刹车踩了整整2个小时。听起来果然很好玩。哦，看来你给我的句子是正确的。在 The train has been in a station for 2 hours 这句话中，使用 be 的这个延续性动词就没有问题了。好的，我想我会记住这个延续和不延续动词的区别的。不过你还能再给我举一些这些方面的例子吗？行啊，非延续性动词像 arrive、begin、borrow 和 finish 等等，而延续性动词像 listen、play、rain 和 work 等等，这两类词语的区别你得慢慢的体会了。我感觉我今天真是学了不少东西，知道了什么是现在完成时和延续非延续性动词。我们还提到了现在完成时各种问句和他们的回答方法，记住以后可再别把现在完成时和过去式弄混了哦。以后一定不会了。 Tom has gone out。 不过 Andy， 下次求你仁慈一点，今天居然在汤姆家的门口被你上了一课。这篇文章主要体现了现在完成时的构成和用途。 have done 是其结构，这个结构的后面一般要加上表示一段延续的时间的短语，短语可以是 for 加一段时间，也可以是 since 加某个时间点。 Mike and Susan have known each other for 2 years. They have talked about getting married since last year. Mike has already decided to marry Susan. However, Susan has not really made up her mind yet. She likes Mark a lot, but she doesn't want to get married so early. So,Mike has to wait. Mike and Susan have known each other for 2 years. 主语是复数形式，就使用 have 引导的完成时。句子里的 for 引导段时间状语，常用于现在完成时中。Each other 的意思就是彼此。They have talked about getting married since last year.主语是复数形式，就使用 have 引导的完成时。句子里的 since 引导时间状语，常用于现在完成时中。 talk about something 表示谈论某事、讨论某事，请注意介词后要接名词或动名词。 Mike has already decided to marry Susan. 这句的主语是第三人称单数，所以是 has 引导的完成时。Already 是经常的意思，常常用于现在完成时中。However, Susan has not really made up her mind yet. Not yet 表示尚未，常用于现在完成时中。例如 ，Helen has not decided to leave yet.
海伦尚未决定离开。短语 make up one's mind 的意思是下决心做。She likes Mark a lot, but she doesn't want to get married so early. A lot 用来修饰 like, 翻译成非常。这句话的后半句是一般现在时的否定形式。谓语是行为动词，并且主语是第三人称单数，因此使用 does 来否定谓语。So, Mike has to wait. Have to 是必须、不得不的意思，后面要加动词原形。Mike and Susan have known each other for 2 years. They have talked about getting married since last year. Mike has already decided to marry Susan. However, Susan has not really made up her mind yet. She likes Mark a lot, but she doesn't want to get married so early. So, Mike has to wait. This 段文章在五处用了现在完成时，请注意体会。现在完成时表示过去发生的动作。并强调对现在造成的影响。I have just heard from my sister Mary. She's in America. She has been there for about a year. Mary is a student. She studies in Rice University and majors in literature. She has just bought a second-hand car and rented a house. Mary has never been abroad before.But she finds her life interesting there. I have just heard from my sister Mary. 主语是 I, 就使用 have 引导的完成时。句子里的副词 just 是刚刚的意思，常用于现在完成时中。短语 hear from somebody 是收到某人的来信。在这句话中的 Mary 是 my sister 的同位语，表示同一个人。She's in America. In America 表示在美国，表示一种状态，所以用一般现在时。She has been there for about a year. Be there 表示一种持续的状态，句子里的 for 引导段时间状语，常用于现在完成时中。Mary is a student. She studies in Rice University and majors in literature.Major in 表示以什么什么为专业。本段是在陈述现状，所以用一般现在时。She has just bought a second-hand car and rented a house. 主语是 she, 就用 has 引导完成时。句子里的副词 just 是刚刚的意思，常用于现在完成时中。Bought 是 buy 的过去式，非延续性动词。用完成时表示动作的结束。Mary has never been abroad before, but she finds her life interesting there. 在现在完成时中 ，never 的意思是从未 ，before 是副词，
是以前的意思。 Find something interesting 表示发现某物很有趣。在这里 interesting 是做 find 的宾语， something 的补足语。 I have just heard from my sister Mary. She's in America. She has been there for about a year. Mary is a student. She studies in Rice University and majors in literature.She has just bought a second-hand car and rented a house. Mary has never been abroad before, but she finds her life interesting there.